我很喜欢那些废墟废弃的无人的游乐场或是废弃的房子。卢宇勋不只是台湾当代的最重量级的作家，最重要的作家之一，或者是唯一。其实世界末日已经发生过了，可是我可以一直在这个哀歌里面。很近，大概在300公尺就到。我以前有个学弟就住这个湖旁边，很像一个鬼屋。骆以军在阳明山上面的大学读书，有10年时间都住在山里。这是当年的信箱吗？对对对，这就是我13之3。我有一个很好的哥们当兵，那我那时候都有写信给他，我也会来收他的信。还有一个学妹很强，是念哲学的，然后念东海，也会写信给我，里面都在谈海德格，是吧？很奇怪，那个年代现在都烂掉了。我觉得我刚好对于所谓的小说或是现代小说的一个启蒙的时候，大概就是18、19岁，像卡夫卡啊，像芥川啊，像川端康成啊，像福克纳啊，海明威，我的阅读有很大的障碍，但也没有去修一门什么哲学概论啊，或是现代西方文学理论导读，什么都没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全景的入门，我就自己很像一只野兽在吃这些文字。这是房东，那我大一就住在这边，那他们这都整修过，我大一是一个很烂的水泥屋，他们大概给他贴瓷砖，那房东太太那个阿公阿妈应该都过世了。冬天的阳明山又湿又冻，骆以军在一间好小的宿舍里开始文学创作的道路。都20岁上下，其实是一个生命像启蒙，生命整个懵懂，然后整个展开的阶段。你真的山里面，你很像在一只神兽的肚子里面的感觉，就是跟在城市里不一样，你也没有见到那么多人。我学校的课也都翘课，譬如说你读这些后二的这些小说，你那个冰天雪地，然后那种矿源里面那个火车出发，然后那些苦劳，然后那些心灵，杜斯托耶夫斯基写那些内心的那种暴乱、痛苦、疯狂。戏这个关键词是我们了解骆以军创作的格局和他的视野一个很重要的入口，他是被放弃的、被延宕的、被忽视的、被搁置的，所以在这种不断的被抛弃的过程里，他重新去找寻那个被弃置的时间的那个脱落的关键，重新思考什么是历史，什么是文明，什么是叙述。历史中其实你的故事注定就是气的故事吧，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可能在小说里它会自己建造了很庞大的迷宫会绕开，可是诗反而它最后不晓得为什么它就暴露出来了。哎，妈咪。
这树都我爸种的。可是就是他走了以后，我们没办法整理啊，所以就很乱。不过你一直看看，你们倒是蛮漂亮的。我们这里有那个花哈、哦，菩萨的佛陀的花，它是那个木棉花哦，它开起来会比我们的脸还大。啊，现在有花苞，你们要看。我小学三年级种的。这棵，那在外面也可以看到。这么大颗。宇宙无敌大颗。每年都会结芒果。他的哥哥都会去把这个将来会拿台都给他吃那种黑木耳的嘛。现在不行。乐义君的老家在台北中和，四十几年来都没有改建过。这个是在骆以军住在那个阳明山的时候，他每个礼拜六都会来带我们两个人去那边过一个晚上，然后第二天带我们去玩。他有养一只狗叫小花，就这个。骆老师是一个孝顺的孩子，他是很乖，对的，但是养他很辛苦。他很爱那些虫。他在家中排行第三，小学时候智力测验全校第一名，而且对同学特别有义气。有个女孩子，看他们五年级，女孩子是跟阿妈一起住，很苦啊。啊，他们要去，我们讲旅行，他们那个时候是叫做远足，那没有办法交钱，他就会去募款呢，募款，然后就用个纸包起来，不给那个女生知道是他，然后就丢给他，上面会写的说你可以参加那个远足，啊，没有鞋子穿哦。他来把他姐姐的一个鞋子偷偷拿去给他，他姐姐等下上学没有鞋子穿。台湾我们这一辈成长的过程，这个社会基本上它是一个压抑的，它是戒严年代，它是我们在讲白色恐怖，这一群又不是循规蹈矩的男孩混在一起，互相之间发展出一种很爱讲话都讲屁话嘛，无所事事嘛，然后感觉你好像你看到彼此看到对方都觉得明天是没希望的。对，我们都说我们是废材。这个嘛，我都会把它换在这边，他出书的时候我就拿一本书来，拿他出的书来换在这里，供在这里，就是说这是你儿子出书了哦，给你看哦。他爸爸每次都说他到底在写什么，我真的看不懂哎，所以他写的东西我们也不看呐、啊、哈。那后来他不是一直得奖吗？什么奖什么奖，一直他说，哎，那也会一直得奖啊，大概是不错了。白梅他很奇怪，他种了九年，都不开花，就第九年他往生的那一年大开。这个也是，他种了一直希望开，都不开，就是他往生那一年大开。哎，你还住这里哦？对对对对对，对对对，还是那么漂亮。以前我住这一间，对。是老师当年住哪？这一间，最外面这一间，在文大中文系文艺创作组的时候，遇到几个天才诗人，包括杨哲，包括罗志成，他们那个时候其实也才三十出头，还有一个很棒的老师，没那么有名，但他是香港人，叫翁文贤。然后他们的诗的课其实给我得到的冲击很大。乐义君有一种很特别的阅读方式，抄读。我在我那个山上的那个宿舍，我就读了，比如说读了一个小时，然后我发现我睡着，然后哎，我刚才读了什么，我全部不记得，就是我好像对文字的阅读有障碍。那后来我就讲我有运动员的个性，我就想我这样读好像读不进去，我干脆用抄的。这些文字是三岛由纪夫他活的时候写的，这是张爱玲写的。然后可我现在坐在我的这个小屋子里，我把它用我的手写在纸上，我觉得好像我跟他之间不是靠阅读而已了，就是有另外一种身体上面的一个覆盖。我读了
太宰治的《人间失格》，或是杜斯托耶夫斯基的《卡拉马佐夫兄弟》呢？就是那个时候你也才十九二十岁，你会觉得它是全部像核爆的一个光。那我觉得我那时候是不知如何是好，我看完以后就会跑到山里面，那时候其实我记得冬天嘛，下着那个暴雨，然后我会在山里面狂走狂走走走走，到一个段落想要掏烟出来抽的时候，就发觉那个烟都烂掉了，然后赖打打火机也湿了。大学二年班，他发表作品《红字团》，震撼文坛。它其实糅合了一方面我们对于写实现实主义的一种重新思考的过程，然后他又开始实验所谓的这个后现代的一种风格。这都是我以前念小学从学校走回家一定会经过。我的小说里会有一种很奇特的小巷弄，像十二指肠，像迷宫，一种很奇怪的纠结或是线路的一个没有主干道，都是巷弄。人家说是微学馆学派，我觉得是从小在永和这个空间里内在建构的。但大概八十年代台湾退出联合国，很多外省人很恐惧就跑了，房子卖掉出逃到美国去。对，如果你想象它里头原来是一个一家人居住在这里面，然后它是客厅，然后这可能是厨房，那可能两个房间，我会和我的伙伴偷跑进去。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我好像就有一种偷跑去，那个人已经不在场，可是那个房子里还是时间，他曾经活在那边的时间，这感觉我在小时候感觉就很强。迷宫之中，乐义君创作了短篇小说《降生十二星座》。大型游戏机台对于八十年代仍然处于戒严末期、接受党国教育的孩子来讲，乐义君形容他好像由未来闯入的机器怪兽。一开始第一句话就是说，让我们从快打旋风开始吧，这样。那这个对于就是我们小时候曾经风靡过快打旋风二这个大型机台游戏的这一代人来讲，那是一个非常非常亲切的，好像是一个通关密语一样。慢走啊。那里面讲到就是一个我们统称起来叫做宿命的东西。九零年代这个社会也开始大家知道有所追求了，不是像过去那样完全的被政治党国压抑在那里、囚禁在那里的状态。那可是我们接下来会怎么样呢？是不是有一个我们不可知，现在也没有办法就是预测的一种命运在未来等着我们呢？降生十二星座写在解严之后，乐义君前卫的文字创作与时代呼应。我们现在无止境的在这个感觉就波赫斯空间，我们可以从任何一个巷弄怎么走怎么走，就是一直可以在这里面绕。大龙洞保安宫，台北人重要的传统聚落。那我妈妈的童年是在这边长大的，那我妈妈是养女，
然后我那时候在写《月球心事》的时候，就想去问我这个母系家族史，但是后来问一问才发觉，我阿嬷也是养女，所以就扑朔迷离。哎，对，搞不好就是这条巷子。我小说里有写一个理发店，我爸就是跟，搞不好就是这个理发店，对。所以阿嬷家可能在这个巷子。就是一定是在这个巷子。可能他们都已经有。骆以军的爸爸在南京出生，是台湾人讲的外省人。外省人和本省人结婚。骆以军的月球姓氏讲的是族群和身份。国民党政府来到台湾，他实行的是一个高压式的统治，以一个相对少数比例比较少的人数呢，可是他们拥有的就是社会地位或是社会资源、行政资源、政治资源这些东西，都远比本省人还要高。二方面就是说，在1947年因为228事件之后，产生过的那个大清洗之后。就是台湾的人民普遍上面大概都有一定程度的那个恐惧感。我爸在这边的时候其实还蛮郁闷的，我会里面也有写过啊，就是87水灾的时候，我爸妈回忆这里整个都被水淹了，好像说当时有很多尸体，当时水灾过了以后，这种都是那种像贫民窟的房子。200万个奇怪的，因为一个老先生的幻梦，跑到台湾这个地方，然后他是一个漂流者，他是一个流浪者，他是一个异乡人，然后他在这个整个一切荧光灿烂的水底世界，他其实流眼泪，水又进入到更大的水里，然后他可能在那个时候感觉到，等于是一个天地无一吧。中山堂的大厅，好，大家这个最有特色的就是大家抬头看一下这个天花板，它是一个几何的图案。中山堂曾经是台湾的政治和权力中心，一般老百姓不得进入。那我们现在是往二楼走哈，二楼其实是我们的堡垒厅，啊，它也曾经是中美防御条约签字的地方。现在的中山堂呢，已经从一个政治的一个集会场所哈，变成是一个艺文场馆。对于我小时候的记忆，就是进城，就是好像是我们是从永和那个时候还是比较荒凉，然后要过一个川端桥、中正桥，然后到台北。小孩子跟着大人来看着那个投影，是那么巨大的一个光墙上面演的那些罗马假期，演的那些空山林雨，演的那些看得见看不见的时候，我总会觉得这个空间里的所有人有什么东西都被动过手脚了，那这个东西我觉得是一个被禁锢的时光。
松山堂根本最早是清代的布政使司，二二八的时候，这里也死了很多的精英，这里是一个时光的一个魔镜，这个场景禁锢着，其实是一个历史的绞肉机。有一个很大的冰块，那个冰块里大概结冻着有上百只的那种，其实已经死掉了，可是被冻在那个大冰块里的乌贼，然后那个冰块在烈日下正在融化。我其实就会觉得那很像我在写《月球信誓》的时候，在某些场景写的这些外省人。我大概已经在这样的旅馆待写作十几年了，很像在一个梦境里面。我几乎一进来大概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就是很立刻可以进入到写作的状况，然后时间到就退房。乐义君的长篇小说《西夏旅馆》描述西夏族最后一支族裔的逃亡与消失。我感觉写西夏旅馆就是好像我父亲他们这一些逃难者，当时所谓的外省，其实他们可能一直还是在1949年的几月几号不断的在逃难逃亡，然后只是跑到一个时间很像微积分被切割到很窄很窄的一个缝隙里面去。已经是处在一个世代，这个世代不能够用简单的传统的写实啦、乡愁啦、原乡啦这一类的风格来好好的说明了。你不得不用一种最奇特的叙事方式来解构，也同时解放了你对这个时代的一种感觉结构。1949年，旅馆重新装潢，老东家异想天开，就把这里改名叫做西夏旅馆，走大漠风格。哎呀，也没有什么好这么大。剧场导演魏英娟将《西夏旅馆》改编成舞台剧。1949年是蒋介石将国民政府从中国大陆迁到台湾那一年。字句中充满对于政治现实的暗喻。西夏旅馆有一个东西很重要，是寻找父亲。台湾这个岛屿我们也是在寻找父亲，你看从西班牙到荷兰到日本，然后清朝日本，然后到国民政府过来，然后到现在的政党不断的轮替，我们的自我认同是什么，我们的历史认同是什么，否定掉那个父亲之后，他就找到自己。你的名字汉明，听起来像闽南语的喊明，有做白日梦的意思哦。喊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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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喊明。我不会说闽南话。他很多是我自己建构出一个魔镜里面，恐怖、变态、暴力。那我也想用这种黑暗、恐怖、变态、暴力去扩大到那个他们灭绝时刻的恐惧。从一个现代主义的立场，你找到了对于所谓什么是存在、什么是认同、什么是生命的诠释。50万字的《西夏旅馆》获得《红楼梦》奖，庞大辉煌，习惯现实主义小说的读者游走于迷宫。这是一个有最庞大的诗的能量的作者，写出了一首将近50万字的诗。他让你了解，原来小说是
这样的。原来我们所视为当然的写实现实主义，是不是太简单了一点？张爱玲有她的上海，董启章有他的香港，马奎斯有他的马康多，昆德拉有他的布拉格，但没有，对我这一辈来讲，他的那个空间，故事所发生的空间，其实就是一个旅馆，每一间旅馆关着一个流浪者的故事，可这些人都很可能像蜡像馆，对我来讲都是假的。乐以君形容写西夏旅馆好像去了地狱一次。当时开笔非常的顺畅，然后我前面写的几张我自己都还记得，我当时一个晚上就可以跑一万字这样跑，而且后来再看觉得那个时候写的真是好。我甚至写了然后去睡，躺在床上睡，我在已经睡着了，梦里都还在跑情节。开笔半年，忧郁症来袭。九个月的治疗之后，乐以君几乎忘了大半。后面的很努力，还是就把他找了一个别的出路，继续发展，变西夏旅馆。但是我自己觉得，那个就是很努力，但是真正觉得那种天才的光是前几张，像潜水夫去潜到很深的人类的心灵的深海去探勘，但是忧郁症就很像是这个潜水舱的玻璃破了一个洞，然后你潜在那个深海里，其实它很强的时刻是模糊的，像雾中风景，好像神就离开你了。聪明点吗？你今天喝什么啊？一个冰拿铁。冰拿铁。对。我完全帮你去冰哦。好。温拿铁。完全性的去冰。洛哥刚来的时候，我们根本也不认识他是谁。有一次上厕所，觉得他们马桶盖上有尿渍，我还会帮他们。什么叫坏事？我说帮你们清理，帮你们在厕所里拿出卫生纸，帮你们清理。他没有价值，看起来很幽默，他的确也很幽默。可是你看他文字，就知道他其实内心是有一个很丰沛的情感，而且他那个情感是很温暖的。像我觉得他最近有一则脸书，其实我那时候看完就几乎要落泪了。我曾经啊，不知道为何不被爱了，就像是一颗星球，那就像一颗星球，每一样东西都还在，河流、海洋、大山、沙漠、城市、每一样我都细细检视，都在都在。我曾以为被不爱的人，脸中央会有个穿透的窟窿，他们坐在一排在街角，双手掩着那个破洞，让人们以为哀伤在哭泣。他其实是一个对周遭所有的事物，其实他都有保有他很细微的观察力，而这些观察力都在他文字中变成，即使他看到了那个残缺跟不好，他都还是希望用希望来包容他。他就是传说中的小张曼玉。大家好。有一次张曼玉不是在那个 YouTube 流出一个张曼玉唱一个超可怕的歌，唱得很咪咪。后来我第二天遇到他，我说是不是你去唱的，毁了张曼玉？对，回来。对。乐以君写完《西夏旅馆》，他形容要将自己脑中硬碟完全清除，才能够继续创作。我发觉脸书，他有对我
有一个很大的疗愈。我白天还是去上工写我的小说，可是这个写小说这件事，它会有很强的核废料或是核燃棒的一个伤害。但是我在脸书里很像一个水塘里各种的水波，都是善良短讯息的，但是都是温暖善良快乐的。甚至有那种连友来谢谢我说是我，他完全不是我小说的读者，可是他是我小儿子的读者。小说家就是本身就是一个表演性很强的作者，他怎么铺陈，他怎么埋梗，然后他怎么让你觉得真的好好笑这样子，对，这个其实都是很高明的，对。可是他做起来就是不露痕迹。我刚开始玩脸书，有被一些长辈啊、朋友啊干掉来骂，就是肖邦会跑到 pub 里去跟人家乱弹 pub 里的钢琴，愉悦 pub 里的群众吗？但是问题是，在台湾，所谓你不是肖邦，你不是阿里，你不是 Jordan 嘛？就是在台湾的作家是一个完全没有保障的，是一个非常苦闷，基本的经济状况也不好。骆以军为了生活，摆过街边档，卖过膏药，困顿之中，一间周刊邀请他撰写每周专栏。我就很冷酷，我就说，可不可以让我考虑个十分钟？然后我想，一下呼，我全部在一楼跳舞，然后连我小儿子，大概那时候是小 baby， 就我太棒。然后可是大儿子那时候两岁，他也不知道，就跟着我们就很像那个龙猫。全部在拜那个上天，谢谢上天，呦呼！然后接着我就到电话机旁边，董承恩又打来，他说：“那你考虑的结果怎样？”我说：“经过我仔细的考虑，好的，我接受这个邀请。”对。你们现在听到这些怒吼啊、尖叫声，都会被旁边的女生宿舍给抗议。旁边是台大的女生宿舍，然后他们就说：“戏剧系实在太吵啦。”陈佑津，台大戏剧研究所毕业，27岁出版第一本书《少女忽必烈》，成为印刻文学杂志历年来最年轻的封面人物。骆以军是幕后的重要推手。其实一般的素人会写作的人，其实顶多就参加营队啊，不一定有机会真正接触到出版这个产业，对吧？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老师就说：“哎，我要跟这个印刻老板吃饭了，对，那你要不要过来啊？”那时候我带了3份书稿过去吧，然后后来没有过太久，他们就说：“那我们就3本书一起签下来。”对，非常神奇的。骆以军为他写序，将自己比喻为麦田捕手，在悬崖边守护。创作这个产子，很多人都很容易不小心掉下去，可能是经济上的困顿，然后也有可能是精神上，别人说你写不好。老师就是看到我回来，他都会
塞红包给我，他说你现在一定很缺钱之类的，然后现在是你生日，然后就塞钱给你，那你特地从澎湖回来，那也要机票，那也塞钱给你。我觉得在能写的时候，对，在我们还没有负债负到一个必须要坐牢的状态，那就继续写下去吧。嗯，你呢？你现在一个礼拜工作几天？就很难算了，就是平常就在写稿，不然就是在找题目。乐义君同陈佑津写嘅都系移民同身份。其实我们不归他管。总裁管。由我往上推，可能你说推到比如说张大春啊、朱天文啊，然后司马东云都可以推，这就是一个很典型的外资。可是我觉得到了陈佑津的时代，就是他已经这个已经像弹珠台的，好像爬进狗，就是所有的。猪猪是乱串。我爸移动是战争关系，那我妈妈是80年代，所以呢，那这些华侨，对，光是华侨的身份也是很难以言说，他们是东南亚人吗？他们心里可能并不这样觉得。70万的外来者在这个岛屿上寻觅、追索名字以外的身份。每一个个体都非常重要，就是它其实不是那么容易，就是说我跟你是一样的这种话，如果说出来，其实是可能是太轻忽的了。实际上可以明确的描述出来的时候，才真的是理解开始吧。你要爬枕头山吗？那你那个书卖的怎么样啊？我也不知道啊，还没有收到什么通知，没有消息就好消息吧。一般来说文学杂志来就是一字一块嘛，那如果像其他的那种采访撰稿大概也都2块，据说最高是3块，最高如果是5块的话，据说都会叫你修改个4-5次，所以你可以想象，如果对是台币，所以呢这些你写一篇文章可能花了3天或1个礼拜，你可能就拿到了2000块不到的台币，相当惊人。然后就说你40岁中年以后会大发，我就说40岁那一天我就要打电话给他，我怎么还没有发，就要骂他。43，对。但我觉得老师应该就是为了鼓励我们要活下去，真的。对，首先要活下去，所以才能够40岁打电话骂他嘛，对。黄崇海，台湾80后作家，得过文学大奖，最近同乐义君参与一场写作革命，他对这位前辈敬重有加。他的书跟他个人的体积一样，都占得蛮大格的，而且他每一本也都就是后期的每一本也都比较厚重一点，这可能也是跟他自己的追求有关系吧。很多他的上一辈、上上辈的作者，常常都是在40岁之后就停止固定产出好作品。他在40岁之后，他还是不断的努力的在挑战自我。他很特殊的修辞风格，非常的华丽，非常的繁复，你很难想象他好像会，就是出现在别的地方，好像就是在台湾。才有这个可能性出现这么一个骆以军。黄崇海同骆以军的写作革命讲的是字母会。哲学教授杨海伦在法国当代思想和哲学里面揀了26个法文关键词汇，邀请小说家们展开每篇5000字的小说对话。早日。那我们去那边看后面。
这次的封面基本上只有一个颜色，就是金色。嗯，对，但是它用了三种印刷方式。它一旦展开，就注定是很复杂、很巴洛克的一个计划，因为它从 A 到 Z， 你看它的 A 是未来。他就未来提出一个哲学式的描述，然后我们这几个写小说的就要写一篇5000字的小说，去好像是跟他这个哲学的词做一个肉搏或是摔跤。这整个26本累积下来是超过160篇的短篇小说，它非常像一个台湾社会巨大的社会学跟人类学的资料库。就等于说这些短篇小说作品它其实反映了非常多台湾社会的切片。乐以君的字母 R 重复，这个词里面描述地震频繁的台湾，暴露出的是人性的恶。他从一个作家的书房里面出现的蟑螂开始，人的恶性它就像那些重复不断繁衍的蟑螂一样，它会不断的冒出来，所以我们会看到那个台南地震，当它一垮的时候，它露出的那个大楼的内部，是一些我们认为不应该出现在建筑物里头的，比如说沙拉油桶啊、铁桶啊这样的东西。你现在写出来的东西，它可能有它的价值，有它的重要性，有它的就是革命性，可是现代人无法辨认，你必须要等到之后。隔了一段时间之后，就是它存在着一个时差，就是未来的读者可能有人可以理解这些东西。六个人的作品是差异蛮大的，师傅一天只能做2个字母。嗯，对，好，对，所以这是个非常注重手感温度的第三季，这样。好，希望读者都有感受到我们的温度，这样。一年前的夏天，乐以君和死亡擦身而过。就是走在路上，突然就，其实就是心肌梗塞。那后来医生有跟我讲说，我运气很好，应该有90%的人在那样就走了。去年只是都很不好，这次是有点。吓一跳，有点怎么又高？又高了哦。对，大概又看量一下，好，再看。那现在呢？有没有得胸闷啊？这现象？没有哎，最近没有胸闷。不要太累，长途跋涉，坐高铁去南部。嗯，我通常就是到时间拉长了以后。如果我50岁。就走了，我甘不甘心？我好像生命好像还欠我一两本很伟大的小说，还是有很不甘心，就是觉得没写出《红楼梦》，我没写出《2666》，我没写出《卡拉马祝福兄弟们》，就是我没写出一个我想象中的真正，本来我觉得我可能做到的旷世巨作。乐以君的3位文学伙伴都在当写之年早逝，他心中始终有着巨大的悲伤。秋茂金走了，袁哲生走的时候，黄国俊走的时候，我的心情真的很像看那个宫崎骏那个卡通红猪，不是有一幕就是红猪驾的那个战斗机突然发觉旁边全是空战中他死去的他的空军的兄弟们的幽灵也在开着那个飞机。这个故事的前提跟它的底线其实是对死亡的恐惧，但是你在说的过程里呢，又要让这个死亡再一次的延续，再一次的延宕。
我每出一本书会带我的新书去国俊的灵骨塔，会烧一本给他，就是我会觉得我心情上还是觉得他很像我文学上的一个弟弟。再修路再难艰难再生不如死，可是你就是该要活到那个年纪你才能够感受到那个况味。很多的景色，很多的感觉，我几乎是要到四十多岁、四十五岁，甚至到现在五十岁，我有时候站在这个景色前面，我心里还是会浮现这种内心独白，是哲生啊、哦，或是国俊，或是就你们如果也在旁边一起看看这个景色，多好。乐以君仰慕的作家很多都是早逝的，写下2666的波拉尼奥，美国小说家瑞蒙卡佛离开的时候都不超过50岁。我自己知道我里面有一棵生命之树，但是我知道我这生命之树叶子全掉光了，根全部枯了。疾病之中他交出了新的作品，大家有看我脸书的话会知道说我去年的生了一个病，所以后来我的状况可能是没生病之前的1/10。那个时候我真的就是生了一个奇怪的病，我就是那个胯下就破了一个洞。我们甚至在看的 NBA， 我们所有的对世界的幻想，麦当劳，然后这些可口可乐，所有的世界汽车什么，不就是整套都是一趟西游记，就是要去，这一切就是发生在19世纪末20世纪初，所有中国被灭掉了裂解开来的四散溃逃的过程嘛。大概任何作家不论男女会觉得羞于启齿的，或者觉得莫名其妙的一个题材，这个黑洞不在于你想象的西天的漫长过程里的惊险的发现，这个大黑洞其实就是你我存在的现实当下此刻。好，谢谢你。好紧张。不会不会不会。从生理的洞讲到现世的黑洞，康超人获得2018年联合报文学大奖，他早就已经超过了当代的华文世界两岸三地所要求的那种写实现实主义的最高标准。这里很像我30出头的时候写的某一个短篇吧，比如说《七梦狗》里头的某一个场景，那就是一个空洞的场景，可能是从塔科夫斯基的电影，或是安德罗普罗斯希腊导演的电影。没想到在台湾过20年后会真的走到这样的一个场景里面。我很喜欢那些废墟、废弃的无人的游乐场，或是废弃的房子。我好像从小就会被这些东西所迷惑。在乐以君的文字里面，世界末日已经发生过，我们一直都活在一个死亡的文明里面。它其实那个世界已经不可追得，曾经的那个秦淮河畔的那个游船上面的华丽的雕饰，那么多对细节的，那么奢靡的，那样透明的、单薄的、那么美的东西，可是它全部如今已经毁灭掉了。可以说，也许是一个时代的哀歌，可是我可以一直在这个哀歌里面。
我可能在我大脑里面反复在虚构或是重组过，或是阅读吧，重组过的这个时空可能是别人的上万辈子，在其中生生灭灭，很侥幸是还活到现在。我觉得最大的感受就是侥幸吧。他就在飞在森林的上空，看到整个森林下面全是成千上万跟他弟弟一模一样的冰雕成的小婴孩。乐义君最后讲了一个大江健三郎的故事，换取的孩子。从现在这个不断膨胀的世界里，所有的谎言，所有的假的情感，所有的冰雕的婴孩，所有虚构出来的伪造出来的人性，我们如何从这些假的冰雕婴孩里抱回，换取回那个柔软的、真实的、值得爱的那个小婴孩，这就是我们正在做的事。